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天下的未来姐姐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大家最喜欢的神奇树屋的系列故事。那神奇树屋呢，就像一台时光机器一样，会带着大家到不同的时空中进行历险。那今天我们要进到故事的第一集，恐龙谷大冒险。那跟着杰克安妮一起来到恐龙谷，去找一找有什么有趣的故事吧。某个夏日，在宾州瓜西镇的树林里，出现了一间神秘树屋。八岁半的杰克和他的七岁妹妹安妮爬进了树屋里面，他们发现屋子里到处都是书。杰克和安妮很快的就发现这间树屋是有魔法的，它能带他们到书里的任何地方，只要指着书上的图片许愿，书就会带他们到那里去。哇哦，树屋里面真的都是书，到处都是。杰克拿起了一本恐龙书，他翻到一张古代空中爬行类五尺翼龙的图片。哇哦，真希望我可以看到真的五尺翼龙。啊，怎么了？有怪物！别再装了，安妮。我没有，是真的。杰克看着窗外，一只庞大的动物正在树顶滑行。它的头顶后方有一个又长又怪异的头冠，还有瘦长的嘴和一对像蝙蝠一样巨大的翅膀。它是一只真的五尺翼龙。这时，树屋也开始旋转了起来。树屋越转越快，杰克紧紧抓着安妮，然后一切就静止了。完完全全的静止了。杰克在睁开眼睛时，他看看窗外的景色，又再低头看看书上的图片。窗外的世界跟图片里的世界完全一模一样。五尺翼龙飞到他们的树下，安妮对着五尺翼龙大声的打招呼：“嗨！”“嘘，我们不应该在这里的。”安妮又在对五尺翼龙大声的打招呼：“嗨，这是什么地方啊？你疯了吗？他又不会说话。”杰克低头看着书，念出了图片下方的文字：“这只空中爬行类存在于白垩纪，但消失于6500万年前。”诶，消失于6500万年前，怎么现在会看得到呢？不，不可能。我们不可能来到了6500万年前。杰克他很友善耶，我们下去和他说说话吧。你疯了吗？安妮快速地爬上树屋，勇敢地走向那只古生物。杰克，他摸起来好软哦，你摸摸看嘛。杰克提起勇气伸出了手，五尺翼龙的皮肤上覆盖着一层薄薄的绒毛。杰克把手伸进他的包包里，拿出铅笔和笔记本，他写下有绒毛的皮肤。你在做什么？做笔记啊。你们很可能是全世界第一个看到活的五尺翼龙的人。突然，安妮指着远方，一只巨大的恐龙就站在他们眼前。它看起来就像一只庞大的犀牛，不过它的头上有三个角，两个角长在他的眼睛上，一个在他的鼻子上。他的头顶上还有一个看起来很像大型盾状物的东西，它是什么呢？它会吃人吗？杰克看看书，又把书合上。它只吃植物，不吃肉。那我们过去看看它吧。杰克和安妮悄悄地蹲跪在一株粗大的灌木后面，安妮也跪着，但是她开始说话。杰克把食指放在她的嘴唇上，嘘。安妮做了一个鬼脸。这只恐龙看起来大得很夸张，比卡车还要大。不过它正在吃木兰树上的花朵。这时，安妮指指她自己，然后用两根手指头在空中比出走路的姿势，又指指恐龙。安妮笑着跳开，然后跌进草丛里。她完完全全进入了三角龙的视野。
回来啊！杰克对他大喊。他看起来很友善，友善，小心他的脚。三角龙的的确确只是静静地看着安妮。之后，他们又遇到了巨鸭龙，还有他们的龙宝宝。突然，巨鸭龙发出了可怕的低吼，他似乎很怕某种东西。杰克看看四周，结果他看到远方有一个东西，一只丑陋无比的大怪物正穿过平原往这边走过来。他用两条粗大的腿走路，摆动着一条又长又粗的尾巴，两只小手臂在挂在胸前晃啊晃。他有一颗大头颅，嘴巴大大的张开，即使是很遥远的距离，杰克还是可以看到他闪闪发光的长牙齿。那是什么啊？是暴龙！赶快跑啊，安妮，快跑，快到树屋上面去！他们奋力的往上跑，不到两秒就跌跌撞撞的爬进了树屋。我们必须要赶快离开这里。你之前许了一个愿，现在我希望我们能回到瓦西镇。不过什么也没发生。等一下，你那时候，是指着一张图片，一张恐龙的图片。杰克突然哀嚎了起来。啊，糟了，我把书和背包放在山丘上了，我要回去拿。杰克急急忙忙地爬下绳梯，他火速地往山丘下冲过去，一把捞起他的背包，再抓起恐龙书。杰克快跑离开，他开始往山丘下跑去。不过突然间他停住了脚步，因为暴龙就站在他的面前，站在杰克和树屋的中间。这下该怎么办呢？杰克能摆脱暴龙吗？他们能回到瓦西镇的树林吗？赶快打开你的神奇树屋，一起来到恐龙谷大冒险。